野放不是终点，森林茶才是真正的王者。放眼望去，整个义乌片区有非常多的知名山头，但是天门山一定会占据整个非常重要的位置。为什么？其实对于我们很多义乌的国有林来说，它的产量都极其的少，而且极其的稀有，所以说才成就了我们整个义乌百发齐放的一个状态。但为什么我说天门山它一定占据主要位置？就是因为天门山有着其他很多国有林非常少有的高杆古树，而在天门山，高杆古树是相对来说比较多的。其实提起来云南的普洱茶树种，很多人看到一般的乔木或者大叶种都能够被深深的震撼到。那如果再能有幸见到几百上千年的一些茶王树，那更是激动之情溢于言表。可是如果你站在高杆古树面前，就它那冲天的气势，它就会让所有的一切黯然失色。和你曾记得